开了好久的车，终于到雪霸国家公园了。观雾山庄，这里是大陆林道的终点，也是大陆林道西线的起点。要先走一段大陆林道西线，才会到真山步道的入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嘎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来观雾走真山步道，现在是9点20。好，映月小径跟快山巨木群步道，右转，左转是真山步道。来到真山步道的起点呢，真山步道全长4.1公里。来到这边右转啊 ，O 型的岔路口，好，右转，从这里开始要往上爬啦。这里有台湾2叶松、台湾5叶松、香山、台湾山和红块，这一段都在树林里，不容易晒到太阳。0.6 K 啦，这边的里程桩是双速的，持续向上。这里来到900了，到观景台还有600公尺。接下来还是之字坡走上10点43。走右边，避开烂泥巴。来到1.4 K 了。快到观景台啦，剩100了。这边有岔路，可以到真山三角点。在观景台这里可以远眺圣人线。到观景台这里距离是1.5公里，后面还有2.6公里。过了景观台，来到1.6 K， 回程还有2.5 K。过了观景台以后，看起来应该都是下坡了。下坡啊，很快就到1.8 K 了。2.0了哦。这段阶梯下去，前面就是林道了。后面这一段都是平缓的林道，所以刚才从观景台下来的下坡只有1公里左右。这一台像是发电机啦，3.8 K 啦，这里有凉亭，回到200公尺啦。
回到真山步道的入口了，走完了真山步道，最后就是再走林道回去观雾山庄。前面回到观雾山庄了，今天走了6.8公里，花了4个小时，速度很慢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的话，欢迎按赞、分享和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